关于管文言他们那事儿啊，等于是12日的当天晚上，就见报了，肯定是事先早就准备好了的嘛，是吧？当天上午啊，他们是这个把所有的这个学校的教职员工都集合到了省委的那个礼堂里，传达的这个任命啊和这个撤销的这个事儿。完了呢，给他们把这个新校长给他们介绍过去。那时候啊，不敢在学校传达，说这怕万一一传达，这学生听着了就给闹事儿。据说呢，这个介绍新校长的时候呢，底下没人鼓掌。传达了以后啊，要求这个教职员工都回到学校去，分班分这个一个班一个班的啊去传达。因为呢，晚上呢要统一的广播一下，但是在广播之前，一定要老师们做好学生的工作。说呀，要是把这学生都集合在一块儿啊，一块儿传达，估计就出事儿了，太危险。所以呢，先分散到各班去传达，太有斗争经验了，是吧？除了这个文件以外啊，另外呢，教育部呢还编了一个方教授的言论集，就是把他那些错误言论啊都给收集起来，让大家准备批判。其实啊，方教授好多话啊，连这个科大的学生都不一定完全知道。这下等于呢，这个就是因为他是在别的那个学校里边做的演讲啊，他没在这儿讲过。结果这一传达呀，学生们反而都知道了，等于造成什么呢？就是传达一句话，底下再一下边鼓一次掌，就那意思，我们赞同啊，方教授言论对呀。结果啊，这弄得就成了这个传达反动言论了。你这不是等于就是反而起了一个反作用啊？这一闹呢，就学生们真是要上街了。结果当局呀，就马上知道了，这学生要上街啊，这斗争经验丰富，搞米的也多是吧？所以呢，就在这个学校外边布置了好多好多的便衣人员，那数量啊，跟那个校里边的学生数量都一样，也黑压压的。这学校的大门呢关了起来，就不让学生上街了，这学生非要上啊。这场面就变得特别激烈了。最后啊，有一个数学系的一个副研究员，他就站在那个校门口一个高处啊，声泪俱下的在那儿劝，说我当年啊被打成右派呀，下放了十几年呐，同学们，我那时候也是像你们一样朝气蓬勃呀，所以啊。大家啊，咱们到学校大礼堂去，想怎么讨论就怎么讨论，就是不要上街。一直到很晚很晚啊，才把学生们都给弄到大礼堂去了。可是这新来的这个党委书记，那个彭佩云和那个新校长叫什么来着？腾腾是吧？不敢出来跟学生见面，就很长时间啊，他怵，你知道吗？完了呢，那天晚上呢，就等于把这个东西啊，也决议一公布。这时候呢，管文言大概特别晚了，他才回到学校。他一直在外边啊，他就也怕自己弄得最后学生更激动。这个他们那副书记啊，王学宝，哎，就建议说，明儿啊，我帮你买个票回北京吧，你在这儿抬。这学生全闹着要找你呢，我拦都拦不住啊。可是呢，这时候有一件事啊，管文言确实走不了。他有一个博士生，正好呢，这时候要论文答辩，就在15号，所以啊，管文言至少要待到15号以后，他才能走呢。而且呢，这个答辩的委员会的那几有几个人啊，是人家从南京和北京专门请的。你这时候你这博导你走了，人家都跑过来把时间都安排的，这怎么办呢？
这个答辩啊，本来是要在学校举行的，后来呢就不得不改到这儿了，就这个合肥的梅山饭店，大概离这个学校近呢，还是怎么？大概也是因为这块的那个标准啊，还挺高的。物理系这时候有那个副主任，哎，系副的系主任啊，叫方荣川的。他呢也参加这个会了，结果啊，这宾馆的保卫啊一听，方教授，以为是那个方教授呢，死活不让他进去。哎呦，又折腾半天，怎么证明这个方不是那个方吧？又折腾了半天，这答辩会才开始。管文言那几天呀，住在这个学校的他那个宿舍里嘛，不就是？好多学生就开始来找他，络绎不绝的，就是要他签名。有的学生说呀：“哎呀，本来你看毕业证书一般都是校长签名，现在呢，我毕业的时候你肯定签不了了，那你就在我的学生证上给我签个名吧。”一个校长混成这样，牛逼是吧？有的呢是拿着书、笔记本，反正就是管文言一律都签。签呢还在旁边，一律都给写了八个字：努力读书，报国有门。这时候啊，也不知道是这个怎么那个什么的，后来才知道有一个香港虎报的一个记者混进这学校了。哎，他也不知怎么混进来的。后来呢，他就写了篇文章，就把这个他签字啊，还有他写的这个八个字啊。这些内容都给写进去了，再加上就是同学排着大队的来找他签字啊。当时啊，管维言呢就使劲给同学们做工作，说新来的校长啊，我也认识的，是个很不错的人。因为啊，这个腾腾啊，这个人啊，管维言当时在清华念一年级的时候，那个时候呢，那腾腾呢是留校当这个团委书记的。所以管维言肯定是跟他挺熟的啊，因为俩人都属于革命干部嘛啊。管维言因为那时候也是党团的什么这那书记的，学生会的是吧 后来呀、啊，这学生啊越来越多，这排长队啊，又太拥挤了，人家那宿舍楼，你说是吧？于是呢，这就有人建议说，干脆在操场摆一案子得了，想签名你就上那个操场找他就得了。一个校长混到这样，牛逼。有的学生呢就在那个宿舍啊，4楼到3楼之间挂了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大标语，是管校长和方副校长永远是我们的校长。据说啊。这帮学生怕那个这标语啊，让那个校管处的给弄了，专门也不是找了一种什么样的特殊的浆糊啊，就是你特别不容易清洗，弄不下来。另外呢，就有的学生就写大字报了，就建议呢学生啊要建立一个艺术性的雕塑，哎，闹一个方管子，就是行为艺术啊，哎。总之吧，就是这个表示一下情绪和支持吧。最后呢，就是这些学生建议，就是说你们直接啊，在大字报上就把这个管维言和方教授的那个北京的那个通讯地址做了一个大的公告。那意思呢，就是看啊，现在这个马上就要放假过节了。要过年了，肯定学生们呢都要写慰问信呢，给自己的老师啊或者什么的寄过去。那现在他的地址变了，我现在给大家说一下。结果还真是，哎呦，那一年管维言家里那个明信片和慰问信那多的呀。但是啊，管维言非常珍惜，他说那些信至今他还保存。当然保存在北京啊，学生们肯定特别激动嘛，哎，又后来知道啊，说他1月16号坐火车回北京，于是就说那好，我们到车站去送您去。
实际上啊，也就是想借着机会呢，上街游行去了。有些学生啊，家里边那度寒假的那车票都买了，就为了送管文言，直接把车票也退了。但是那时候已经规定了啊，坚决不许闹事儿去了，不许上街。这学生肯定就想了，那我们就不集合了吧，对不对？我们那个标语旗子都不拿了，我们就那个分头行动吧。哎，我们分散着到车站还不行吗？结果这学校啊又知道了，哎，而且还知道什么？说你们都把这个站台票都买好了，准备啊都跑到站台上要去送去呢。于是呢，这个新的这个校长啊，腾腾就来找管文言来了，说呀，为了避免你的不方便啊，管文言这时候啊。终于发现腾腾这个人，并不是像他对学生说的那种啊，他是真的两面派。因为啊，他当时啊跟管维言是这么说的：说你看我一个中宣部副部长，结果把我调到这儿来当一个校长，我自己都不知道我是不是犯了什么错误了呢？反正就还跟管维言那儿啊大发牢骚，就是那意思，我也是被贬到这儿来的。我并不是说抢你的位子啊，就这个意思吧。然后呢，又说呢，这个跟管文言说，你看啊，这样，我呀用车把你给送到水家湖，水家湖就是那个火车啊出合肥了以后那个第一个大站，就跟出北京第一个大站是天津似的。哎，我给你送天津去，你从那儿上车，你别在合肥这上车。这样呢，学生们不就送不了吗？管员当时就说：“你这种做法就是鸵鸟政策，你以为这样学生送不了我了，以后就没事儿了？学生一到车站发现送不了我，一定知道是你们搞的鬼呀，那以后还不给闹得更大呀？”可是啊，这帮新的领导根本不管。我现在啊，我就想把现在这事儿先避过去。而且呢，他也不敢跟这个学生啊明目张胆的，就是对话或者开个会呀、啊、什么说的啊，就不搞这个，就秘密的来。结果管文言说，要不这样得了，我呀，我去劝学生们别到车站送我了，你呢就开一个学生会啊，我跟他们告告辞就完了。因为啊，我告诉你，你不辞而别啊不好，这样呢我还可以呢跟。劝劝学生啊，另外我也把你啊给大家介绍介绍，这样对你以后的工作干起来也顺利也好嘛。这家伙啊，坚决不干，因为什么？真没把握。你介绍了也没用，哎，人家也是大学出来的，也是干了这么多年，又搞宣传的，你想想是不是哈？那时候也是团委书记。你想，人家也是那么走过来的，不敢不敢。结果啊，过了一个小时啊，他又过来找管文言了，说呀，我请示教委了。教委都说你呀，连这个水家湖上车都不行了，因为啊，你从这个水家湖上车，你还是在北京下车呀。但是北京那边现在也有学生要去接了。特别是你们那个研究北京研究生院的那帮学生，而且啊，据说还发动了别的学校的学生呢，都要到那火车站去接你去。所以啊，教委说决定了，干脆啊，我们把你啊给送到那个蚌埠去，更远。完了呢，你再坐杭州到北京的那趟车，这下呢就等于。不知道你到底坐哪个班，坐哪班列车了嘛？对不对？这管员呢，毕竟啊是一个老党员，只能同意了，没办法。后来呢，物理所啊去参加那个论文答辩的，有一个这个同事啊，还跟他说，他呢就是坐的那班车回的北京。哎呦，上车的时候一看，那站台上啊，五步一哨，结果就这么站五步一哨的，学生们还是到火车站了。那肯定不让他们进站台呀。那其中就有一个学生啊，他哥是这个火车站的，
结果回家啊，把他哥的那制服和帽子给穿上了，进了站台啊，拿着花儿就找要送这个广播员，到处找不着广播员。后来没办法呀，他就把这个花儿给了这个那个参加答辩的这个物理所的那个人了，说你帮我们转给这个管校长了。那朵花儿，广为言至今也保存着呢。那个学生也很棒啊，在蹦福等车的时候啊，市委书记呢还过来请了一次广为言吃晚饭。广为言一直说啊。真的，那段时期，他认为是这个建国以来最好的时期。哎，你想啊，你要是像比如说像管委员这样的啊，大家都知道你肯定是因为什么犯什么错了吧？或者你犯的这个错真的已经不小了，那肯定就下放劳改去了嘛，是不是？当时啊，虽然是免职，但是呢，并不表示你就犯了罪了。所以啊，他走到哪儿啊，还大家都比较的尊重他，而且呢也受到了很多的礼遇。结果呀，他跟这个市委书记正吃晚饭呢，吃着吃着啊，这广播里边就说了，胡耀邦辞职下台了。在这之前，大家可一点风声都没听到啊，那可是小平同志的人呐，怎么就突然下台了呀？这市委书记啊，马上就开始安慰这管委员了。你看，总书记都辞职了，你这被免职算个屁呀！管委员本来也觉得没什么，反而觉得这个在学校当校长啊，整天的上下矛盾，他整天不干别的，就整天就葫芦这事儿都葫芦不过来，现在反而觉得一身轻松的啊。管委员呢，去这个科技大学之前啊。他心里边其实最害怕的，就是怕学生们把他给轰下去。你这学生把他给轰下去啊，或者说被撤职啊，你要让他两个里边选一个，他一定选那个被撤职的。他绝对不想让被学生给轰下去的。所以说啊，你觉得管维言他在这个官场上，他绝对不懂。而且呢，他也完全不懂这个官场上的这种升迁途径啊。你像他在这个，他真的算顺的，就是他在物理所这个还算是这个知识分子的这个圈圈里边啊，他管的那一二百人，那算个什么呀，是吧？还是简单，还是简单。原来呀，那个他们那儿的那个就是他们那个副校长，也算是副书记吧，王学宝，这就是一直陪着这个管委员到的蹦福。晚上呢，他就吃完饭以后呢，还专门送这个管委员。我觉得这副书记等于监控啊，这不是 说是送哈、啊？哎，不过也是合作了那么多年了啊。而且一直都没闹过特别大的矛盾，说明还是有息息相通的地方的，我觉得啊，但是肯定是上边给他指示了，这事儿你得负责送啊，也会选人，真的。你说新上任的肯定不能送吧，对吧？哎，再加上呢这个你主管这个党委嘛，对吧？反正就是上了那趟火车了，这个上了火车啊，火车到这个北京站，结果呢，列车长突然又跑到他的这个车厢来了，说：“你先别下车啊，你先等这个其他的旅客都走了，哎，等他们都走完了，过了好一阵子啊，等这旅客哗啦哗啦哗啦完全走光了，其实也多余，你知道吗？因为那时候学生们并不知道他坐杭州的这班列车的，当然。”你想了，也不可能有人来接吧？哎，管维言呢，就还被安排走了另外一个通道出去的，没走那个普通的通道。当时的那个物理所的那个所长杨国桢，哎，和跟这个党委书记林权，专门还来了，哎，说明这个物理所还行哈。
另外呢，还带了他们的那个管维言的太太和那个管维言的孩子，哎，一起过来来接的。等于是物理所呀，专门派了一个车把他给送回的家。在车上啊，他们就看到了后边啊，就有一辆车一直跟着呢，哎，等于就是一直有人盯着呢嘛。你现在是重点保护对象。从这儿以后啊，管维言的家门口就一直有一个便衣在站岗。那当然，方教授家也是同样啊。这个有一帮人呐、啊，还跟这个管维言的一个邻居啊，还商量过，说呀，我们要在你们家待着，因为呢，从他们家这窗户啊，可以正好看到管维言家那大门口那进出口。那意思呢？你要有来往啊什么的啊，你这种事儿啊，就我们能得监督24小时。结果呢，这邻居家的妈妈直接就拒绝了。你想，周围这住那块的啊，全都是老知识分子，说如果我同意你这么做啊，我在这中关村我就没脸再见人了。这个。合肥的这个车啊，到北京站那个啊，就是那个他没坐的那个车，确实有好多的学生到火车站去接去了，还有的学生啊，还专门跑到站台上去了，怎么找都找不着这个管维言呀，因为你根本没坐这车嘛，所以呢，就有好多学生啊，就拿着这花儿啊，挨个车厢找。结果呢，就是好多学生呢，就因为这个，按照什么扰乱秩序的这理由给抓起来，说在车厢里面啊到处乱跑。应该说啊，这个安徽省委啊一直对管维言他们还是很好的，而且还很客气，甚至呢这还经常表扬过他们啊。其实这帮人呢，在撤职前1个多星期就已经接到中央文件，知道啊这个科大要出事儿。也知道呢，估计啊，这管维言是保不住这个职位了。可管维言当时啊，真的不知道。你那个省委的那帮人呢，也不敢说。哎，反正呢，就知道啊，要转弯了，形势变了。管维言啊，真的是一个挺蠢的、挺简单的一个人。他其实也看过这个文件。也看了上面啊，在讨论啊这个学生工作问题呀、啊、什么什么的啊。当时这个工作组的这个组长就是何东昌。其实啊，那个会上啊，这个胡耀邦、赵子阳、何东昌、胡启立都在上面讲话。小平同志呢是在这之前呢开了一个小会，而这个小会上呢只有什么这个胡耀邦啊、赵子阳啊。何东昌参加了，当然他那个何东昌的地位比较低啊，但是他毕竟是这个工作组的组长嘛，加上这会又是专门讨论这个问题的，所以呢他参加了。在这个小会上啊，小平同志就说了，其实就是批评胡耀邦嘛，就是你纵容这个方教授啊，你看看，你就应该把他这个党籍直接就开除了。这个胡启立不是批示过吗？就是要他退党嘛。啊，这个你不说吗？不能退。其实也不是说不能退，人家说怎么也得教育3次吧。这传话呀，或者说有些东西啊，这玩意儿真的没法说。另外还有这个俩人也是被小平同志直接给点了名了，一个叫王若望，一个叫刘冰燕。也是要点名开除3个人的党籍，就等于在这个小会以后呢，又开了一个专门的一个学生工作会，这4个人呢就是做了一个报告，这报告里头呢，其实耀邦同志已经开始完全反转过来了，说他要反对资产阶级自由化，哎，因为小平同志批评了嘛，可惜为时已晚。很多人都分析啊，就是这个赵子阳那时候啊，没有为耀邦同志说过话。我们党的这个，你从建国来啊，就各种的这种斗争啊，或者这种
其实是路线上的或者是理念上的不同啊。好多人都觉得，比如说你逗他的时候，都觉得跟自己没关系，哎，也跟着这边逗逗逗，逗着逗着，下一波就是你。特别有意思，越看这个你就觉得，哎呀，所以啊，有时候比如说，在国外啊，他这个民主选举啊，他在这个选举之前，他骂得再厉害，斗得再凶，但是呢，他只要说你胜了，马上我就投降，我就支持你这4年。虽然我也可以提不同意见啊，但是我绝对不会说，打打杀杀的要跟你把这个竞选结果我给你扳回来，不是这样的。那怎么来遏制你这个，就是这个牵制你的这个某些力量？那就是说话呗，对吧？当然了，人家那边有说话的语境啊，和这个环境。哎，好吧，我们下期接着讲，下期见。